李小姐是一名国小课后班老师，长期受到慢性咳嗽的困扰，每次感冒都是需要服药1到2个月才能痊愈，时常感觉鼻腔后面有液体在滑动。这种状况已持续1年多，最困扰的是常常毫无预警的猛烈咳嗽，即使喝水也无法缓解。在课堂上，他不得不停下来喝水休息，甚至与家长谈话时也会因咳嗽而感到尴尬。夜晚平躺时，持续的夜咳更影响睡眠，让他身心疲惫。他苦笑着说：“还好不是疫情最严重的时候，不然大家一定会对我的咳嗽避之唯恐不及。”由于曾接受鼻中隔弯曲手术，他一直以为这些症状是鼻窦炎或过敏体质所致，直到来到仁心诊所，经过陈医师详细评估后，才发现真正的原因是胃食道逆流合并咽喉逆流。陈医师根据状况调整药物，开始治疗后，逐渐改善了鼻腔异物感、夜咳、鼻涕过多的问题，生活品质大幅提升。专业用心，勇敢创新。